画面中可以看到现场有多名员警及救护人员，还有一名女子在一旁放声痛哭，一名男子被紧急送上救护车要前往医院救治。原来这里发生一起猎枪误击事件，事发就在昨天晚间10点多，花莲卓溪乡花75线15公里处附近一座农田，因为最近正值稻谷节穗，山猪常在夜间下山觅食，因此一名62岁的苏姓男子跟陈姓友人就携带猎枪前往附近打猎。两人在现场埋伏多日，发现这座稻田稻草晃动，但是因为现场太黑，视线不佳，苏姓男子就误以为是山猪下山觅食，误把稻田里也是猎人的23岁马姓男子的黑影当成山猪，因而开枪，子弹命中马姓男子颈部，导致他当场倒地意识不清。两人被吓到，赶紧报案，救护人员赶到现场，将伤者送往玉里慈济医院，但经急救仍宣告死亡。警方调查，三人都合法持有猎枪，但因误杀死者，苏姓男子也被依照杀人罪移送花莲地检署侦办。